台湾马拉松跨栏两大战将何婧平、陈洁和赛事代言女艺人刘亦儿一同出席2017扎达马拉松赛前记者会。今年赛事一共吸引将近3万名跑者参加。上届半马冠军何婧平要继续捍卫王座，倒是陈洁可是生涯首度参加大型马拉松呢。3K， 因为马拉松它的距离是比较长，那我们可能短距的话比较没有涉猎到，比如说42K 或者是21K， 但因为我个人是400公尺项目，那我的耐力其实还算不错的，所以我觉得我的实力可以到最高可以到 10K。既然是第一次参战，旁边正好有奥运级国手可以请教，短跑、长跑间如何调整配速，就请先輩何婧平提供一些建议呗。我觉得这个对他算是热身而已吧，他可能也不会教我。前提就是前面不要跑得太快了，因为可能往往大家就是前面就是一刚开始就冲了，那也可能造成你的乳酸堆积会比较快，所以就是衡量自己的实力在哪一边那。稳稳的把自己的配速跑出来，搞不好有机会可以赢学长。3K 只限 3K， 对。Holiday 短短 3K 就敢呛下，这距离何婧平前辈只需要8分半钟就可以完赛，陈杰就不要到时候无法达标，那可就羞羞脸了。外体育新闻采访报道。